昨天入夜之后，台东地区感受到了强大风力。一名女驾驶凌晨开车上班途中，强风吹断路树，还好驾驶闪过，没有受伤。不过车子则是被树枝给卡住，无法动弹，请拖吊业者将车拖走。入夜之后的台东地区风强雨骤，街上空无一人。气象署发布康瑞台风警报，暴风圈接近陆地时将出现12级平均风或14级的强阵风。台东市区也感受到了这股强风。海岸边更是波涛汹涌，一阵阵巨浪冲向岸际，让人触目惊心。凌晨1点多，一名潘姓女驾驶开车准备上夜班，车子行驶在山西路一段时，一阵强风将路边的大树吹断，粗大的树枝直接砸向小轿车。还好潘姓女驾驶反应迅速，闪过树枝，没有受伤。上班的路途中，然后树倒下来，然后就整个告过去了。是啊，你人有没有怎么样啊？人没有怎样，没有怎样。车子就可能要修理啊。车子被倒在路旁的树枝卡住，无法动弹。最后是请拖吊业者将车子吊起来。马路上一整片被吹倒的残枝，也让用路人险象环生。记者张明哲、沙燕琪、刘选综合报道。